人都在希望中生活，所以说我经常会说，两口子都走是要画太阳。如果你不回去给他画点太阳，那个夫妻关系都不能稳定。咋个叫画太阳？但太阳不能画满了，你要画的那就不能接受。我怎么说回去跟他说你稳到下一步我们把避暑山庄买了，那不可能，对不对？但是你跟他说稳到，哎，一套二算啥子嘛，想办法搞成一套三，那么这种太阳就画得比较合适。那么人都在希望中生活，如果没得希望的话，那个人就没得意思了。为啥子判了死缓的，缓期两年执行，这两年之中他想表现咋样子改成有期或者无期呢？那么总话的只有两年了，这个死缓我还有啥意思呢？这两年我宁肯不活了。还人都在希望中生活，所以在这种情况曾经闹过这样子笑话。在国外一个死囚犯一下牙体出来，他说枪毙他了，问他，哎，你兄弟还有啥最后要求？你对死者都比较宽容，马上要死的人了，你还有啥要求？他说我只有唯一的一个要求，不，在这种情况下，对于要求我们一般都是满足的。那么好，就请你给我个钢盔跟防弹背心儿。那这个要求还说个串串。就好像经常有些人遇事来不来成都是长期流行的是不存在说这些，我都觉得好久没在电视上说不存在给说这些了啊！现在说起我自己的感觉的有点亲切。但是很多人说这个不存在实际上是个大的错误，咋个会不存在呢？只有哪些呢？坐到麻将桌子上耍不要脸啊，那个就不存在。打着打着的就直言说这儿争气那儿争气，争你妈几个人来摆起，最后你要问他，哎，你这个结账了吗？你这个咋个的？你500块钱账，你说找不开说，不存在，哎，不是你们有头两把你给了吗？不存在呀，咋个会不存在嘛？我一分都没得，那个没得当然不存在了，对不对？这世界很多事情是存在的，就正如我以往所讲这个道理两个，你要敢说遇事不存在，现在年轻人盲目的就引用这个不存在，你问到这件事情不存在。你明天去上班嘛，是吧？你个一天来拿钱不上班，那个像啥子话嘛？不存在。哎，你回去看看你妈妈，不存在，遇事都不存在。那么我就经常跟他说，我举个例子，你存不存在嘛？哎，小子不存在，是不存在嘛？你要是，那么讲我到你那儿去耍，不存在。你要是说这些，哎，我就要吃好，尽管你吃，说这些不存在。我喝好酒，不存在哟。哎，我喝醉了，哎，不存在。那我喝醉了不走哦，不存在。我叫你那儿睡哦，不存在。我要睡床把你邀起走哦，老子抓你龟儿一脚，咋个你一下就存在了呢？对不对？存在决定意识，咋个会不存在嘛？这个实际上是一种推口话，就好像有些人说话遇事带个等于是，哎呀，这个事情呢等于是，哎，这个等于是不能随便等于是。今天你去上了班了，等于是你也上了班了，不可能嘛。所以说有些语病呐，因为你说李伟一天来讲说这个说话重要，说话肯定是重要，很多人就不服这个气，说话实事求是来讲，如果一个人把这个话说不好的话，这个事情就确实有点麻烦。你想这个道理，虽然是一句话，就经常我说成都人说话有时像打梦觉，那么单下一句话一个字一下错拐了，个整个意义全部一下变了。当然至于有些地方口语已经形成了一种习惯，我们可以理解。你比如很简单的道理，成都人说的非能非谈，如果按字面来解释，非者不也，那就是不能不谈的嘛。但这个嘛已经接受了，对不对？有些东西就不能再改了，比如喊了多少年的爹爹父亲，最后弄成老爸子了，对不对？那么就不能再改了嘛，你不能说把老板子喊了喊了的，哎，还要改革一下，那天娃娃一下回来，哎，大哥，最近你在电视台去讲什么呀？大王嘛白菜，这个就不能再改了噻，对不对？所以有些事情呐，关于这个文字上的问题，那么我们今天姑且不去研究了，但起码可以说明一个问题，很多事情呐，好多人呐都是只是凭自己的感觉，凭自己的想象，凭自己想咋个说就咋个说。那么有些人就乱找感觉，说起乱找感觉就闹了很多笑话。春节前夕，大概有人在某个歌舞厅，可能不是我们那个城市，那哪个城市发生的事情呢？大概是四川省的南面县倒拐铺盖县过去的点儿往往县。哦，大概那个地方嘛比较开放。
哎呀，这个出差这个老姐跟我的年龄差不多，现在人到中年，万事皆休啊。我经常都爱说，真老爱又要同情中年人，因为中年人这一辈过得很苦。你想啥子嘛？中年人这一辈，就拿我本人来举个例子，这个年轻时代耍朋友的时候，说个不好听的话，耍个朋友多漂亮，三年我们连腰子们都没勾一下。而且那个情况下，中年人到今天了，哇，往我们一起长大了，好像事业略有小成了，但是就感觉的自己力不从心，年龄也在那儿来了，跳也跳不起，唱也唱不出来了，慢慢慢慢就走下坡路，总觉得一切生活中的人都没得这种动力了。有些人呢，就要刻意的想办法把自己失去的青春时候捞一部分转来，但这种捞法呢，各一个的捞法。有些就抱定态度，只要是星期天，老子最低要搓八圈，管你妈的，鸡不叫不睡觉，那个舅子在乱点炮啊！就曾经的那个麻将桌子，捞点儿算点儿。有些实在麻将都捞不到了，管他的，两个人打个扣扣对调都要干哦。所以说看那个样子啊，我经常爱劝中老年人不一定要给中老年人两个搁着耍。有人说光在说形成代沟，这个代沟的形成呢，关键是自身要负主要责任。为啥子讲？你不要老年人，一个年轻人的代沟的形成关键在哪儿？关键是你觉得年轻人的生活跟你那个不能挨边了，因为你觉得你的年龄大了。俗话说得好，挨大莫过心死，关键是你自己思想能拐的嘛。我就任何时候觉得我都只有28岁，对不对？你要有这种心理状况，因为老年人首先一个他自身的生活安排就成问题，他就是随时向死亡进军或向死亡靠拢。你看他一天没得时间说，哎爸怎么你还是唱点卡拉 OK 的，我没唱卡拉 OK， 给你们只要在唱卡拉 OK， 那么大岁他不去了。要说爸怎么怎么，哎呀你也自己买一件皮尔卡丹，哎皮尔卡丹我就这个老滚手要得很，他始终是生活这样的靠近。而一个年轻人跟他去耍公园到处都不愿意，他宁肯在那个所谓老委会的这些啥子小茶不好的啊，青鼻子吊起半截不断呛啊，配个烂夹袄啊，找张太婆王老娘啊坐着干打个烂烤串啊，打到深夜他都还直言了，冷飕飕的，哎呀，从前开着烂玩笑，然后回身转就摆点要死的龙门阵。哎，张太婆，李老头子恐怕走了1年多了啊。哎呦，你还不要说，最近这一下我都感觉的脚早晨起来有点肿哦，碰起地味儿。你年轻那个果干嘛？这无形的你自己把代沟拉开的了。而一个年轻人也要注意。随时回去把自己的爸爸妈妈尽量把他们拉近一点，你们也抱定态度，回来随时啥子好耍的地方，你们就总觉得你们该去，比如说今天去看脚球赛，今天去看歌舞表演，今天去看一个啥子事情，会参加朋友的婚礼，来不来把屋头安排得好，你觉得你是孝子，空调给你老人家装起嘛，双保险的防盗门给你安起嘛，屋头装修的巴巴实实的嘛，你老人家的好酒给你摆起的，好菜给你摆起的，一切电器化都给你安排得很妥当。但是你搞忘了一点，人怕孤独的嘛，人越老越孤独，临走之时你倒说得好，都喊得很亲热，包括儿啊媳妇那个爸，我们就走了哈，你老人家把门守好哈，我们走了哈。老头说说，在老头这个狗两个趴到沙发那儿戳电视，对不对？而且帮你们守门了，对不对？他一个人孤孤零零，如果有老伴的呢，管他的哦，老两口还可以回顾哈过去的事情，摆点老龙门阵，舒服啊舒服。想当年你嫁给我时，两床铺盖展龙就算是了。哎呀，死老头老都老了，说这啥子嘛？大家还可以找下感觉。如果是老伴去世的孤零零一个人，你想你们年轻人爱唱的嘛？人怕孤独，哎，又不喜欢两个人相处，这分明是一种痛苦的嘛，对不对？你们都觉得痛苦，难道说老头老娘就不痛苦吗？他也是人，他有感觉，所以这种情况要尽量把爸爸妈妈弄到一路出去，让他们也去感受下现实的生活。但是老年人呢，跟年轻人只要在这个思想上靠近了，一切就好办了。那么有些人呢，又是盲目的去靠近，根本不顾虑自己的一切年龄。经常我在笑脸跟卡拉 OK 厅坐到，人家喊唱个卡拉歌厅。一般来说呢，哎，说个不好听的话，像我们的中年人最喜欢唱的就是《十五的相会》呀，哦，或者是唱点跑马溜溜的《山上》啊，尽是老得不老的歌了。回顾下过去的生活，民族民间东西还是有味道。但是有些老头儿，哎呀，我看头发比我都白得多，看那样子种种比我还深得多。
拿起话筒来精神抖擞，第一首歌就唱的是我一生中不晓得爱了好多个妹妹，为啥子每个妹妹都流着眼泪。哎，我现在想咋的，老头，你给我选个歌来唱的，对不对？不然呢还要老都老了还唱到千顺荡悠悠啊，让你爱个够。当然这个心情可以理解，我说适当的还是要选择，老年人还是老有所乐老有所养，但是呢确实我们总不能说跟年轻人一起好像烟雾层层坐着干打通宵麻将，你毕竟年龄在那关起来了嘛。那么年轻的打麻将的是哎陪点觉也好，做点怪动作也好，那么还情有可原。几十岁的老头总不能说你在那也这样搞，也是这样的抠麻将，那个动作可能就有点难看了，说适当的。但是有些老年人会耍，你看舞厅头你经常看嘛，反而有些年轻人跟老年人比起来他不会耍。这个年轻人当然对这个高档的东西还不会欣赏，红的人跳舞明明跳舞是一种健美啊，在某种过程是个心理的调整，那么身体就会康健，其实跳舞是个健康的娱乐，大家血脉也活动了，精神也愉快了，随着音乐的起伏，那么来一吮吸之烟，适当的靠拢一点，我觉得呢这个也是正常的。因为人与人之间毕竟是感情动物的嘛，大家相处的嘛，这个明明是消遣的嘛，何必做那么紧张呢？但是有个别年轻来个舞也跳点够，跳舞跳舞多而不少要跳嘛，不管你小跳一下，哪怕滑动步子，他那个既不叫跳，就连走舞都不是的嘛。讲讲音乐一起，手一摆，这儿扭了一下，撑起来，不动了，然后就开始拽瞌睡了。哎，你回一千岁嘛？你要拽啥的嘛？拽。哎呀，还拽得闭眉闭眼的哦，感觉良好哦，今天很对哦。有啥子对不对嘛？天哥老子王婆婆，你自己心里才明白，纯粹是自己来豁自己，对不对？这是一个，二一个，哎，你个怪，有些老年人又会耍哦，你看哦，头发都花白了，人家戴个胖婆婆还直接转圈圈哦，嚯哟，比年轻人勤快哦。胖婆婆还上腰杆，那个腰杆已经坐不住了。哎，所以这个就是关于个人会不会耍的问题。